江爷爷昨日已抵达成都，受邀请参加2025全球熊猫伙伴大会。今日在主论坛上，新华网捕捉到这样一幕：江爷爷所用的手机壳，江爷爷无法亲自来到熊猫基地见见自己的孙子福宝，但是相信在不远的将来，他们一定能相见。正是当年抱着小福宝时拍下画面制成的。期望明天会议结束后，江爷爷能有机会看望他的大孙女。转眼间，上一次和福宝见面已是1年之前。彼时，江爷爷就用着这个手机壳，一边记录福宝的点滴，一边轻声念叨着福宝。哎，眼睛圆溜溜的，长得实在是太帅了。爷爷真的非常希望成都动物园可以尽快安排一次祖孙相聚啊！如果你能看到这条视频，请务必告诉我你现在的情况好吗？这1年里发生了诸多事情，想必他有许多心里话想和福宝倾诉。